真被调包了。庙里拜拜，抬头一看，神明宽人坐坐看。宜兰市城隍庙供奉的鬼谷子日前莫名其妙被调包，原本头戴金色官帽，顶着褐色胡须，手持白拂尘和兵法，摇身变成黑色方帽，大黑胡子，黑色拂尘，连脸色都变红润。庙方这才惊吓发现，这不是分手之神吕洞宾吗？是没有毛去，就是讲这阵咱拢调包，唔调会较紧。这尊有先做，你别来做，被崩了。吕洞宾帮鬼谷子代班，庙方道士马上发现，没想到隔了一天，鬼谷子神像默默出现在庙门口。警方巡线逮到掉包的61岁妇人，她竟然把神像带回去做 SPA。嘿，那尊呢真垃圾，今仔这天气，给恁这。传统信仰中，鬼谷子是算命占卜业者的行业神。吕洞宾虽然可以被健康长寿，但斩烂桃花也被戏称是分手之神。参拜仪截然不同，民俗专家也怀疑把神带回家动机恐怕不单纯。民间流传什么大家乐539，所以鬼谷子较准，吕洞宾无准，所以人就会给他调包。全案依窃盗罪。移请宜兰地检署侦办，甚至调包神明也没有事先告知商量。虽然妇人推称是接受关圣帝君指示，只是窃盗是公诉罪，妇人口中的善举恐怕还得求神明保佑，看检警买不买单。记者宜兰采访报道。